大家好，我是大姐在旅途。最近呢，在广东韶关市修车。为什么今天第3天还没修好呢？那是因为我们发的那个配件呢，发的韶关的配件，型号不对啊，型号发错了，然后呢又退回去，重新发一个配件过来，所以耽误了时间。今天第3天呢，还没有配件还没到啊。昨天晚上我们是在这个修理厂这里露营的，因为这个前面就是国道，实在太吵了，我怕小哥休息不好。今天呢，小哥说找了一个云地，比较安静的云地，在那个大山里面，所以呢，今天就跟小哥过到大山里面去露营，那边不吵啊。但是呢，我是希望今天晚上不要下雨啊，我就做好准备，马上坐小哥的车过到那边露营了。晚上下很大的雨啊，我的帐篷里面全部是水。昨天晚上在这里露营的，但是到晚上的2点多钟下很大的雨啊。现在这个里面全部是湿的，帐篷里面地板全部是水啊，全部是水来的。早上起来我把被子搞起来了，整个地面全部是水，它是潮气反上来的，好像是地面的潮水。雨下的好大，哎呀，我们的车就停在这个山的上面，这里是个观景台。观景台我们看一看西京古道离市走向示意图。西京古道离市走向示意图，咱们看看。往宜乐古道、老平石，然后往下面梅花，往下面。我们现在当前的位置应该是这个位置啊，在这个位置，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去西藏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走吗？去拉萨的啊，应该往这边走。这条路西京古道东线，然后最后天门沟，到早上的6点多钟，西京古道观景台上面的风景，山的下面再到蓝水湖。首先看到这个水，像云雾的是水，蓝水湖的水，然后在湖边的山膜、云雾，最底下这个白色的是湖水，湖水、云雾、山景和天上的白云融为一体。